我给你留了座位，这里的阳光是最好的。这把伞本来就是给你带的，我习惯淋雨了。保护视力，别总低着头，往远处看看。是啊，已经。你不理我，我就只能先自己独赏了。不觉得这个彩虹很眼熟吗？记忆力还不差。其实，我就是来找你看彩虹的。